Recording in progress. So how many went back to Liao Yang? 有几个人已经回辽阳了？不对，我们现在在车上。你们还没上，他们还没上。没有，我们现在快一个小时就能到家了。哦，你们在车里。到了他妈车上开。我们跟他除了就是畅通了一个小时在车上，然后就等着跟看你听你的课。你们开车过来的啊？对，咱们是巴达利拉马拉基开始。谁？巴达利拉。巴达利拉。马拉基去哪里？很好。再讲。那么幸运。我跟查德马蒂念完六十四圈了。啊，水念没掉。我差几圈快了，快了，快了，我差几圈，他们仨也快了。嗯，好嘞，那 OK， 很好，没问题。So, 你们的 ，Have you all finished your 64 rounds？ 你们。Are you okay for 60 rounds, right? Yes. Have they completed? 那你们六十四圈都念完了吗？快呀！快呀！完事儿完事儿了。有一些人已经完成了。Okay， 还需要一点时间呢。有些人还有其他的服务，组织还需要一些时间，但是希望今天晚上都能完成。Mm-hmm. So tomorrow is the beginning of the Damodar month, yeah?今天开始还是明天开始？今天开始吧，应该。真的吗？是今天？Damodar year今天开始？是，今天早上我们都供了灯。哦，真的，你们已经供了灯，哦。我想。今天收到这个。Okay. 我需要准备，我想是明天开始。好，姑娘，那您可以给我们做一个总结或者是一个结营的仪式吗 ？OK。然后之后我们有两位新的奉献者想跟您做一个简短的交流。可以吗 ？Guru Mani， 我没听清楚。Sati Mataji said that you can give a final lecture for this program. Okay. And after that, two new fighters want to talk briefly with you. Oh yeah. I wanted to meet the devotees. I wanted to know all the people who are there.马拉说他想跟咱们在场的奉献者就是交流，跟在场的就看看都谁来了。Yeah, you can introduce them. 哎呀，太难死了！大家 ，So I want to 对大家的心愿。好
Okay. Om Jnana Kumarandasya Jnananjana Shalakaya Chaksurunmilitanyena Tasmai Shri Gurave Namaha Vanchakaupatarubhyascha Kripasindubhayevacha Patitanam Pavanebhyo Vaishnavibhyo Namo Namaha Jai Shri Krishna Chaitanya Prabhu Nityananda Shri Advaita Gadadhar Shri Vasade Gaur Bhaktavinda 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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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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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Hare Ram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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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Hare. So we should understand that the path of perfection in spiritual life is quite some distance away. We're not yet perfect. Sometimes people think with initiation that they're already very advanced. And some people think because they can chant many rounds one day, that they don't have to chant other days. They think, well, I chanted 64 rounds today, so tomorrow or for two, three other days, I don't need to chant. That's not the right way. No, we want to chant more and more. Every opportunity we want to chant. Yeah, Lord Chaitanya taught us Kirtaniyasa Dahari that we should always chant the holy name. That means every day, every time, every moment, every place we are, we want to be chanting. We want to remember the activities of great devotees like Maharaj Ambarish, and it's how it's described about Maharaj Ambarish. He was engaging in many activities all for the service of Krishna, and the first thing he did was to fix his mind on the lotus feet of Krishna. So remembrance of the lotus feet of Lord Krishna is also a very powerful way to begin our chanting of the holy names of Lord Krishna. Now those of you who have taken initiation, we made vows at the time of initiation. We made a vow that we would chant every day at least 16 rounds. 那些已经获得启迪的人，他们发誓每天至少念诵16圈。 When we take initiation, the initiation ceremony is usually done in front of the spiritual teacher and in front of the devotees and in front of the deities and in front of the sacred fire, which represents Lord Vishnu. 启迪仪式，当启迪仪式举行的时候呢，灵性导师在场，奉献者们在场，神像在场，还有神圣的祭火也在场。这祭火就代表着主 Vishnu. So they're the witness to our vow. It's also a good idea that every day before we begin to chant, we make a vow to Krishna that I'm going to chant at least, I have to chant 16 rounds today. So
我们的念诵十六圈的开始时候，我们向 Krishna 发誓，我今天至少念诵十六圈，这也是非常好的一个做法。Of course, today you're trying to chant 64 rounds. 当然了，今天呢，你们都在努力的，你完成64圈。So you can make a vow, and that makes you more serious that I have to do this. I promised, I vowed, I'm going to do this. 那么就是如果你们发誓，认真，就是我今天必须完成我的64圈，那么特别认真的，下定这个决心，这是非常有力量的。The vow is heard by all the devotees, and it's heard by Lord Krishna himself. Lord Krishna's everywhere, he hears everything. 那么这个誓言呢，是所有就是在场的奉献者他听到了，还有主 Krishna 也听到了，主 Krishna 是无所不在的，他能听见一切。 So we have to take it very seriously that we promise Krishna I'm going to do this, we have to do it.我们必须非常认真地对待这件事情，我们已经向 Krishna 保证了，所以我们一定要做到。 One devotee, he used to chant his rounds very quickly, you know, and if you heard him chanting, you couldn't hear what he was, it was all, you know, it was just sounds. 以前有个奉献者念的速度如此之快啊，你都不知道他在念的是什么。So that devotee he had a dream. He had a dream one night, and he told us the next morning. He said, "You know, I had a dream." He said, "In my dream, I saw this horrible-looking figure, and I asked him, 'Who are you?'" He said, "Oh, I'm that. I'm that person whose name you're chanting all the time."然后这个奉献者他就是做有一天晚上他做了一个梦，然后在第二天呢，他就向奉献者描述这个梦，在这个梦里的有一个可怕的人物就出现了，然后这个奉献者做梦的就问他，你是谁呀？然后这个做梦的然后这个可怕的人物就说，我就是你每天念诵呼唤的那个人呢。So we have to remember when we chant the holy nameWe're chanting the name of the Supreme Lord, Lord Sri Krishna. So it's a good idea to chant in front of the altar or see the deities or at least have a photograph of Lord Krishna in front of us. I have also found it to be very helpful if you can read the mantra. If you have the mantra written down on a card and you hold the card in front of you, or in some temples we write the mantra on the wall and then we can read the mantra from the wall. And when you're chanting, you can be following the words of the mantra as you chant.我自己觉得呢，就是有一个就是有一个卡片儿 ，mantra 卡片儿，特别有帮助。念诵这个 mantra 卡片就放在我们面前，或者是呢，我们看到有的在庙里头呢，它的墙上就放着这个贴着 mahamantra， 然后可以跟着这个 mahamantra 这个一字儿一个字儿的呢，跟着它读。It helps us to focus our attention on the mantra, on the sound, on the words of the mantra. 这就可以帮助我们来专注于这个 mantra 的每一个字儿。So the idea, we want to be very serious about our chanting, that we really want to do it properly. It's very important. 所以要点就是呢，我们要特别的认真，认真的念唱诵，然后特别要正确的去念诵。One Mataji came to Mayapur to take initiation,
And she went and she purchased very nice beads. I said to her, I said, oh, these are very special beads. She said, well, yes. She said, I'm going to be using them for the rest of my life. So I want to have nice beads. 有一位妈妈就她来到妈国来得到启迪，然后咕噜就跟她说：“哎，你手里那个念珠真是特别特别的很好啊。”然后这妈妈就回答说：“是啊，因为我要在这念珠上念一辈子呢。”So we have to understand this chanting is something which we're going to do for the rest of our life. We don't want to waste our time. We want to do it properly and to get the full benefit from it. 所以我们要知道呢，念诵是我们毕生的事业，我们不要浪费时间。哎，我们要正确的念诵，我们要得到这念诵的全部好处。I'm not just preaching to you. I'm preaching to myself, because it's very important for me too. 我现在呢，并不是在向你们在说教，我是在告诉告诫我自己，因为对我本人也是非常至关重要的了。 By talking to you, I get more realization myself about how much I need to also develop my chanting to bring it to a higher level. 通过跟你们来谈论这件事呢，我自己就获得更多的觉悟，我就意识到我要把我的念诵带到一个新的高度。 Remember chanting Hare Krishna mantra? That is the beginning of our Krishna consciousness. When the devotee teaches us the mantra and how to chant, that is our beginning in Krishna consciousness. 还要记住，我们对念诵 Hare Krishna 是我们 Krishna 之觉的开始。有奉献者呢，就会认真的教我们怎么念这种 mantra。 But chanting Hare Krishna is also the end of our chant. It's also the end of our Krishna consciousness. It's our perfection in Krishna consciousness. 然而，唱诵 Hare Krishna 也是我们 Krishna 之觉的末尾，我们 Krishna 之觉的完美境界。 All the people in Vrindavan, all the Brijbasi people, all the gopis in Vrindavan, they're always chanting the holy names of Krishna. 所有的Brijbasi的人们，Vrindavan的居民，所有的gopi们，他们始终都在唱诵Krishna的圣名。 They're always engaged in kirtan. 他们时时刻刻的都在从事于kirtan。 And in this way, they always feel blissful. They always feel joyful because they're connecting with Krishna. They're in communication with Krishna through chanting His name. 就这样的，他们时刻的处在极乐当中。他们总是喜气洋洋的，因为他们在跟Krishna连接着，他们在跟Krishna交流。Lord Krishna told His devotee, He said, I am not in the Vaikuntha, in the spiritual world. So Krishna 这样对他的奉献者说：“我并不在Vaikuntha，我并不在灵性世界。” And I am not in the hearts of the yogis who meditate on me. 我也不在那些冥想我的瑜伽师的心中。 But I am wherever my devotees, like Narada, are chanting my holy name. 但是我在就像Narada这样的奉献者，当他们唱诵我的圣名的时候，我就在场。So if we're chanting the holy name, then Lord Krishna will be attracted. He will be with us, and he will be guiding us and helping us and caring for us. 当我们唱诵圣名的时候，Krishna就会被吸引，就会跟我们在一起，指导我们，帮助我们，聆听。 Of course, we want to give service to Krishna. We don't like to take from Krishna, we want to give. 当然了，我们是想给予Krishna服务，而不是从Krishna那里获得服务。 Krishna has given us so much. Krishna has given us the association of devotees. Krishna sent Prabhupada to us. Krishna spoke Bhagavad Gita for us.
Krishna 已经给予我们太多的了，他给了我们奉献者的联谊，给了我们圣帕帕德，给了我们国家梵歌。So Krishna has given us everything. We want to give something to Krishna. We want to do something for Krishna. And the best way we can please him is by our own devotion. Krishna 给了我们一切，我们也要为 Krishna 做点什么。我们要给他什么呢？就是我们的奉爱。We want to show our gratitude to Krishna by nicely chanting the holy name. 我们希望通过好好的唱诵 Krishna 的圣名来表达对他的感激之情。Remember, Krishna is a person. We have a relationship with him. 记住 ，Krishna 是个人，我们跟他还是有关系。We want to cultivate that relationship more and more, and we do it through the process of chanting his holy name. 我们希望跟他发展更进一步深入的关系。我们通过唱诵圣名。So I'm very thankful to all of you for coming to associate with us on this program for the last few days. It's only a short program. We only had a few days. It would have been nice if we had longer time. But anyway, it's short, it's also sweet.And I'm very, very much appreciative and thankful to all of you for your giving your time and coming to be with us and associating with us. 我非常感激你们来，跟我联谊。在过去的几天呢，虽然短暂，但是很甜美。如果能更长一点就更好了。但是无论如何，我非常感激你们。All right, so now I want to meet the devotees. You can introduce them. 现在那个 Maharaj 希望来跟奉献者们一一的会面，他们可以自我介绍一下吧。Let's meet the devotees who are already initiated first. 首先是那些已经启迪了的。Let me meet. Where's Charumati and Krishna Kumari? Krishna, the time is ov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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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e你可以他是马哈吉马哈吉的恩波萨提萨提你可以介绍他萨提萨提介绍萨提介绍不是他是马哈吉波的恩波然后其实他是比较长的一个奉献者了然后呢他是然后介绍他的妈好啊他他在哪里我看不到他可他可以进来给我看到他哎 Krishna Gurudev 哦 OK 哈哈哈哈哈哈 Hare Krishna 明白你 Hare Krishna 哎感谢您的仁慈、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感谢您来哈哈哈谢谢您的仁慈 Hare Krishna你去的很久以前呢、啊？啊，是的，我是2011年去的，那个我妈妈在那个生病回来的时候，然后接受了她的去的。一一年。那个是，对，11年，在那
之前我见过您，我家他会也见过您，还拥抱过我家大木呢，您还记得吗？没有，我没有办法记，我见人太多了，哎，那么久以前，多年以前，肯定。嗯，没关系。谢谢您，给我问一下。你的名字是西塔。西塔，西塔。西塔 ，OK， 好，很好。好，谢谢父母。还有谁 ？Charumati。Charumati。Charumati。顶拜年古鲁代 Hare Krishna 顶拜年我是 Charumati 来达西哦你是 Charumati 嗯啊古鲁代啊我今天完成了66圈哦那么好你念的那么快圣灵听着，然后快点念，没有让心意跑的时间，所以就快了。哦，好 ，OK， 你可以继续念，继续念，多念。可以继续念。啊，知道了。这个时候，那边有什么人做饭？先给你们饭吃。我们这几天都是轮班值班。每都夏季都给安排好了，每天不同的人，然后做早餐和晚餐，三天都是不同的，每个人都有机会，听课。哦，很好，你们都有机会听课，好。啊，然后也都有机会服务。嗯，很好。夏季很好。萨提给我们做到很好的安排，很好。感谢萨提，给他拥抱。是的，我们非常感谢萨提。他骂你的时候，你也感谢他。我知道，我非常感谢他。他有的时候态度也很好。但是我知道他无论态度好或不好，他的内心里都充满了爱。嗯。所以他有的时候脾气不好的时候，我也不怪他。但是我更多的时候是得到了他的仁慈。你的姑娘怎么样？他现在在上海。工作也很稳定，收入也挺好的，就是很辛苦。嗯，他跟你联系啊？啊，他会经常跟我联系，然后他会经常时不时的就给我一些钱，然后我就把他给我的钱我就留着，要是有布施的时候，我就用他的钱布施。但是我不能告诉他，如果告诉他，他就不给我了。哎，你的老妈也还在呀？啊，我的爸爸妈妈都在。爸爸妈妈都在。很老了。哦。啊，对，很老了，82岁和80岁。哦。然后他们有很多的物质债嘛，总是让我帮协助他们完成，然后我不愿意有的时候。你也给他们菩萨当吃。啊，是，但是他们挑着他们爱吃的就吃，他们不爱吃给也不要。OK。啊，感谢您，亲爱的咕噜代。好，感谢您 ，Charumati， 感谢您，祝福您。顶拜您，咕噜。啊，顶拜您。多年中，还有谁 ？Krishna Kumar， 谁？Sweta Saki。哦，Sweta Saki。Hare Krishna。Hare Krishna。
好长时间没见到您了，也没有跟您交流了，非常荣幸这两天，然后呢，也感谢沙弥玛大师，给我们组织了这十加快游的这个活动。然后呢，开始的时候呢，我还想我是我能够完成64圈，但是我自己啊，从昨天就开始祈祷，从知道这天一开始，我就一直在祈祷，我一定要完成。然后呢？64圈，然后我现在还有三圈，等了那个结束以后呢，回家以后肯定就完成，因为以前那个是很多，16圈够了，很少再多念了。但是我觉得这64圈，当你的恒心下来的时候，也不是不可以的啊。最近你也教瑜伽吗？你还教瑜伽？我现在就是因为年龄大了，然后那疫情的关系，所以我现在就一堂社会有一堂课，因为忽悠给我训斥，然后我就接了一堂课，没有带多的课程。你还练天？你还天天练？我天天练习，早晨今天早晨我还练习吧。我每天都是练习的啊，这已经生活的一个习惯。你练多长时间每天？每天一个多小时吧，不敢多练，因为事情太多忙不完。所以你应该教课，你应该有课。那个疫情过去的时候，你可以开始教瑜伽。好，接受姑姑的训示，我继续教瑜伽。你还有姑姑，这么多年在您的这个教诲下，我呢从一个特别堕落的一无所知的一个这样的一个灵魂，在慢慢的成长，从家里那些看见您就是那些物质上的琐事，使得我能够现在成长起来。虽然现在呢，还有很多的障碍，我的神像立起来也是不容易的。然后呢，前两天又给我上了一课，我家帕布呢又突然间就非得要是砸我的神像，我得以。他说你再不拿着我就后果自负，但是呢这一课给我上得很好。当我把神像从我怕他砸神像啊，我撤了那一刻，我整个人就崩溃了。从这件事呢让我深刻的感受到神的临在。然后呢我就把这种情况呢用微信的形式我跟他讲了，我告诉他神在，神像在，神在，你没有权利来干涉我。所以说我迅速的把神像又立回去了，然后我的内心就又回来了，要不然我就会崩溃了。然后呢我继续做我的崇拜，精进对神的信心，也让克什纳告诉我，我就在这里，他不是照片。我也告诉他这就是神，而不是照片在那摆着的，是需要去服务的。然后我现在已经不断跟咕噜回答倒下，哈利克，谢谢咕噜给我的力量，一步步从家庭那种反对中坚定信念走到今天。如果你有信心，我就觉得一切都会能够还原。可是呢时时刻刻在考你，然后看你的考验是不是能够接受，就是我的感受。感谢姑姑给我的这种深切的爱和鼓励，使得我能够坚定的走到今天，和他还在一起生活。感谢姑姑的好。哈利克什纳，哈利克什纳，顶拜咕噜。顶拜。我的上面是哈利巴拉比。哈利巴拉比。哈利克什纳咕噜。哈利克什纳，我是哈利巴拉比。在米达西。Yeah, 我是Ramapada Swami, the Mantu. Yeah. 是的，很高兴可以见到哥哥，那您给我们加快营的这个讲课特别的甜美，而且我也特别喜欢听您每周二给我们讲的大佛加瓦坛甘露之雅的这个课程，这个逍遥时光，我觉得让我们都能够置身于灵性世界的那种喜乐当中，特别感谢感恩咕噜。Hare Krishna, 感谢您的认识。愿你听。是的，特别喜欢聆听。然后我觉得就是虽然在疫情期间我们
就是见不到灵性导师，但是我们总是能够通过网络聆听到父母们的讲课，然后让我们能够还是有力量来去做服务，而且我们也尽可能的在沈阳克服困难，就是疫情紧张的时候我们就不联谊，疫情要是缓和的话我们就在一起联谊，然后互相服务，尤其是现在沈阳很多新人，而且还有是像查尔玛蒂玛达吉啊，还有尤格拉那个铁手瑞，还有库什纳库玛里玛达吉，他们都是新起名的奉献者，然后做的也都特别好，所以就是从大家的身上我都学到了很多，我原来也不会做法萨的，现在也在努力学习去做法萨的服务啊，所以很开心能够和大家在一起做服务，非常好，嗯，所以也希望得到咕噜的祝福和咕噜的训示。我们祝福你，我没有特别的训示，我们就祝福你继续。谢谢咕噜，继续，我一定继续努力，加油！咕噜是严师，然后我们要努力成为高徒，严师出高徒。好，我们祝福你加油加油。好了，谢谢谢谢，感恩李姑娘，我明白你的莲花族。Hare Krishna， 顶拜你。Hare Krishna， Krishna Kumari Maharaj， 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Maharaj， Hare Krishna。不是看见您就心花怒放，特别的开心，看见您的笑容，尤其您的孩子，两个孩子他们在家里跟你的妈妈在一起小的在住校，大的去爸爸那儿了。哦，大的去爸爸，嗯。对，我现在逐渐学会，对，学会脱离对他们的依附，然后避免心意的打扰，但是还在练习当中。好。他们是 Krishna 派来的，磨刀石。净化我的肯定让我在居士生活中得到净化掉 Anartha。 深有感触，就是越困难越纠结的时候，离 Krishna 越近，那个 Anartha 变成 Artha， 开始是 Anartha，现在变成 Artha， 那么带来你进去学习 Krishna 姐姐。如果没有他们的孩子，没有这样的孩子，你可能不是奉献者。所以你的孩子，他们变成 Artha， 有价格的。谢谢 Guru 的祝福。确实。我美好的愿望都是来自于他们的那个动力，去追求生命的真相，觉得真理，永不放弃，永远的动力。你的声音被断了的时候，我听不清楚你说什么。Guru Mani， 你听了吧？他说，she said Krishna Kumar said that her children is a perpetual, a strong drive for her to progress in spiritual country, spiritual progress. Yeah, yeah. I told her that. I said that this is, they've become something of value. Then in the beginning, they were an obstacle.But not because they brought you to, because of them, you've come to Krishna consciousness. 那个
Krishna Kumari， Guru 说您这两个孩子一开始您觉得他们是 Anartha， 是多余的，可以说是好像是给您找麻烦。但是 Guru 说他们两个，你这俩孩子呀，由于他们的缘故推动你进入 Krishna 知觉了，他们现在已经变成了 Artha 的意思是价值， Anartha 就是没有价值，所以他们从 Anartha 没有价值的已经转化成了 Artha 有价值的。啊，我的意思是通过他们是进化我的 Anartha。 不对，不是这意思，不是我的意思是他们通过和他们的那个对他们的服务来净化我心意当中的不洁，我感受到的。 OK She said her children is to purify her Anartha in her heart. Anartha in her heart. OK purify her Anartha. 我现在练习不确定的是履行职责而无所依附，还在不断的练习履行职责而无所依附的这种不确定感。什么叫不确定感？就是对履行母亲的职责还不依附，就这种练习还不熟练。She's not very skillful in carrying out the duty of a mother, but without attachment. 这是我最大的困扰。This is her biggest bewilderment. Okay, 我们祝福你成为一个好母亲。谢谢姑姑的祝福。Krishna 也是你的孩子 ，Krishna 永他是你的永恒的孩子。可以把 Krishna 做你的孩子。我的下一个是你的灵魂是特别好看的，因为你的灵魂是永恒的。每个奉献者都这么说，不是一个奉献者都这么说，都是我那个，都是我在那个有病期间的念诵，起了奎斯纳，起了工作队，完事我的相貌已经变样了，我就是现在呢，我又能参加服务。第一次到这个加发营，我是第一个服务的奉献者，服务的奎斯纳。非常好，感谢您的服务，我们祝福你寿比南山。Hare Krishna。我时间关系，我就不多了。咕噜对说了，只感谢咕噜对我的那个不是的。在那个梦中啊，提醒我，让我就医。
让我那个治疗，所以我就坚持了治疗。坚持治疗以后，我的病情就彻底的就好了。在住院期间哈，就是我的癌细胞是都彻底的都没有了。练了十年的圣灵的结果，桂枝那里是力加持，把肿瘤也都基本都控制住了，现在也不怎么吃药了。感谢桂枝那，感谢工作队给我的恩，给我的加持力。好，感谢 Palika， Hare Krishna。我今天呢来，我向那个古队介绍一下自己的情况。我现在在辽阳，沈阳我两头跑，有时间我应该回辽阳，我上辽阳去。我要在沈阳，我就上沈阳待一天，给那个儿孩子，完了我介绍自己的情况。每天呢，我就坚持练32圈，给那个儿子、媳妇、孩子做法上来，他们也跟我一起吃。我觉得还挺好，挺有兴趣的。很好。你的儿子媳妇都跟你吃。孩子是吃孩儿，小孩干净，儿子媳妇都跟我吃。他们也跟你念诵吗？他们念诵不念，他们没有，他们打算把自己的走的都找他妈回来，念诵每天。我就慢慢带吧，我轮带吧，好。只给他们菩萨打吃，只给他们，对，菩萨打吃，给他们做，他们就跟我吃。很好，给他们净化，他们多吃菩萨的，多净化。其他没有什么了，感谢古鲁队。好，感谢恰拉那帕玛，哈里克什纳。哈里克什纳，哈里克什纳。下一个是尤格拉图瑞。谁？麦古鲁队。尤格拉提舒瑞。尤格拉提舒瑞。古鲁。尤格拉提舒瑞。古鲁队。哈里克什纳。你也是瑜伽老师，你也是一个瑜伽老师。是，姑姑，我有自己的瑜伽工作室。你的老公给你，你的老公允许你来参加这个 Japa Retreat 吗？你的老公。我是偷着跑来的。我知道你的老公特别依附你。姑姑，从上次您过生日的时候，我看到您看，门徒家里边有神像，您特别开心。从那以后，我就特别想在我的工作室的家里也要有神坛。之后我就跟萨提马达基，我跟他申请，然后我就也在工作室里立了个神坛。我先想尝试着去做，我也给您写过信，然后我好像还给您发过照片，我神坛上的照片。但是呢，我不会照顾，不会服务，我不会做饭。但是得到您的训示之后呢，沈阳奉献者的仁慈，他们都带着我教我，然后让我上厨房去做副手，做帮厨不知道。我现在学的在家里每天都做饭了。现在你是去做饭。很好。这次服务也给了，所以安排我做了帮厨，做了查拉玛提的帮手。很好，非常好。然后在神坛上，
我在神坛前面念诵，跟神像每天在一起，为了去尝试着去让神坛更美，给神坛做了一个背景，还在神像上面给买了，给请了几个小母牛牛犊，还有两只天鹅。哦。太好了，你的家变成你的家变成灵性世界一样。感谢古鲁的祝福，是你给的力量，我就希望做这些东西能取悦古鲁，让他高兴。我古鲁玛尼他说什么？She said, she did all this only to please you, to make you happy. Okay. 很好，我特别满意，感谢您的服务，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Ding Bai Ni. Ding Bai, Guru Dui. Xiang Ni Hui Bao, Wachong, Zai Ni Da Lian Wa Ru Xia, Tuo Mi De Zhe Ho, Wo De Gai Bian. Wachong, Xiao Bai Yer, Shen Si Shen Wen Yang, Wo Da Wu Qing Fu Dong De Lai. Dang Zhi, Zai Lin San Qu Lin Yong, Yi Ge Peng Yu, Gui Wo Jie Shao Yi Shang Hua, Suo Zhe Yu Shi Krishna, Shi Shen.当时我就说了，我说我学释迦摩尼，释迦摩尼是最大的，他怎么是最大的？翻译变了，后来说他的确不是最大的，而且是神。从那以后就被奎斯纳那个形象深深的吸引，而且他的歌曲我听了之后就泪如雨下，他的那个画，他的相片特别的亲切，也是。那流泪，后来我就请了那个那的画像，就给放大了，搁家那个厅里头贴的，贴了三四张，那家不明白，就是把它当成一个最崇拜的神贴在墙上的。现在脱离了咕噜队，请咕噜队在我这一年当中。你的训示是，让我聆听所有咕噜的课，我每天是早课、晚课我都坚持听，而且学到了很多知识。我也在念诵佛家梵歌、佛家法坛，也念了不到一篇。因为家里服务的人员挺多，时间。没有排那么多的时间去来诵读，现在是念圈是16圈，每天都坚持，而且天天都能够念完16圈。在咕噜队的你的家人没有一个人反对，家里没有人反对。我家里就我一个人，没人反对我。你一个人。我的女儿也欣然的接受，因为她让我看她的孩子。所以他不反对，而且挺愿意我休息的。好，我的弟不在我身边，时常回去看看我的母亲。咱们家全都是修行人，但是修行的不一样，有都学的是佛教，就我一个从佛教，走向了推迟那知觉这条道。在佛教的时候，你在佛教你皈依吗？你皈依过，在佛教。在皈依过，还入了菩萨戒。我是菩萨戒，吃素了很多年了，十多年了。
很好。吃全好处，嗯。那么现在呢，我就想托你，我提在固定莲花足下，我全心全臣服在您的莲花足下。曼陀科长，你也参加过？我们的曼陀科长参加过吗？我的门徒都已经毕业了，毕业证书都拿到手了。很好 ，OK。去年11月份毕业的，10月28号。OK。好，没问题。下一次你可以。我就是要你再考验我，我就想受到你的启迪。好，你准备。我们下一次见，蒙德修，我们给你启迪。下一次。改完了。啊，对，我太高兴了。祝你妈妈呢，因为她非常有这个传播的能力，然后她身边的很多朋友。他都带到我们中心来参加联谊，所以他一直在做传教的服务，特别棒。哦，很好。好，下面还有就是文经马代基。文经他你前几年来的时候，在百密山马代基的那个农村那个村庄。见过，他带他女儿一起来联谊过。哦、他女儿叫名字叫数巴掌。哦。顶拜你哦。顶拜你。Hare Krishna。Hare Krishna。看到你的。那边你们没有暖气，那个房子很冷，你们都穿的衣服那么多。但是现在气温有点凉了，所以房间里还是有点冷。哦，还没开始暖气啊。对。哈尔滨有暖气。对，他们那边不干燥。哦。好，你说吗？你说。我想托庇你。真的。你也托庇我，你准备好了吗？门徒课程参加过？马上就参加，我已经准备好了。因为我第一次在丹尼萨妈妈那个农村跟您见面的时候，您的微笑就已经深深的印到我的脑子里面。好，没问题。如果你准备好，如果你可以，你的家人不反对，没问题啊。家人都不反对，他们都支持。很好。你自己也会做饭吗？我都会，我都能做得很好。好，所以我们希望下一次见，我们可以给你启迪，你准备好，微信念诵我们的规范，下一次的时候你可以接受启迪。Hare Krishna。车超停到远了，还不？哪里跑？你去吗？不是，你时间还吗？对，我们到家了。啊，你们到家了吗？到第一站，第一站。哦。没俩，俺俩送头五个人，先送头一个人到家了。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为了和你说话，我都把车停在路边了。哦，为了和你听你的课，和你说话，我们先没回家，先搁道边听你讲课。看到你们了。郭日队。啊。喜看弟弟。嗯、啊。你说。我是喜看弟弟。哦，你是喜看弟弟。哦。是我，郭日，可想你了。我现在完成了63天，还差1圈了。
特别好。啊，这个。阿里克什纳。我是什么？达拉利拉。我是达拉利拉，我不知道，我那名儿放在那我自个儿不会发。你是巴布利拉。我自个儿叫啥名儿？你叫啥名儿？达拉利拉。达拉利拉。夏玛，夏玛利拉。达拉利拉。那个手机在包里，手机在包里。好想你啊！我也想你们。看了，看了，对不对？哈利克什纳。好想你啊！这两天的课程太感动了，这两天的课程收获太大了。我已经完成64圈了。特别好，非常好。好，好的，那我们对。郭队，你好吗？我好。看着我刚好，很好。我很好。对，感谢你啊、哦，为咱们哈讲课这个加快辛苦了。不辛苦，我开心，开心，我开心，不辛苦。啊，开心，开心。郭队，你在那边，你在那边身体好吗？还可以啊，没有很大的问题。中国风险是他们也跟我一起。他们服务我，他们给我饭吃，我天天都吃中国餐。啊，我们等你们来，你们什么时候来圣地？不是呀，等疫情结束我们去，咱们共同祈祷，让疫情赶快结束。你好，我们好到圣地去跟你联谊呀。好，我你们需要准备各位，你们中国开放的时候，那个时候你们可以来圣地。好，古罗队保重身体啊！好，谢谢你。好，我们的大庙啊，哈利克什纳，我们的大庙还没开张，我们等你们来，你们来的时候我们开庙。Hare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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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Krishna.敬拜的时候对敬拜你的两方头敬拜你我叫你男敬拜咕噜也敬拜你我叫陈永杰好非常感恩你我到沈阳联谊真的感受到大家庭的温暖非常的慈祥非常的就是说哎呀就是很受感动一见到就想流泪我第一次那个托病于什么话也说不来就是一个劲儿的流泪你从什么地方过来的我从本溪哦北京过来的是本溪也是在辽宁省离沈阳有一个小时的车程两个小时是那个祝吉祥给我们引进到这个团体中来的他们两个都是祝吉祥和南京的朋友、哦、他们以前都是修习佛法的哦修习一件佛教人、啊、感恩咕噜知道了主我就有了人生就有了方向咕噜你就是带我回家感恩你了，Hare Krishna。可以，好，祝福你们健康长寿，祝福吉祥如意。祝福你们万事顺利。干咕噜，好的 ，Hare Krishna。好，Hare Krishna。还有人萨提吗？萨提。我们还有一位采访大吉，他是
的新的朋友，然后Hare Krishna Maharaji. 我是新到这个这个团体当中来的，以前我也是学习的佛法，然后也是给我介绍到这个团体。Krishna Maharaji 团体里的朋友。在这个团体里就感受特别好，然后让我帮我解答了很多在学佛的时候很多没明白的就是没解释明白的那些道理啊，就是我在这儿就是解答了很多我的疑惑，所以我就还想在这个方面然后往前走，就是有很多还不太懂的地方，我也想好好去学习。好，我们祝福你好好学习。你也如果有时间，如果有时间，你也可以参加门徒课程。好，谢谢夫人。Hare Krishna。Hare Krishna。好，我今天念太少了，我今天念完16圈了，夫人。非常好，继续。明天也是念十六段。Hare Krishna。我们祝福你们团教顺利。我们希望你们早日来圣地来看我。我告诉他，我们的达米奥，我们还有可能2-3年才开那个达米奥。所以那个时候你们可以准备，你们有时间准备，你可以来看我们的大门。OK， Hare Krishna， Srila Prabhupada Ki， Hare Krishna， Hare Bo， 我是朋友吧，曼抓利也在里，我们都在听您的课，在您的鼓舞下，我们好好念圈，谢谢 Guru Dev， Hare Krishna， 谢谢你们。祝福你们万事如意，寿比南山，福如东海。身体健康，一切吉祥。Hare Krishna， Srila Prabhupada Ki。